这公主府真气派啊，就连这灯笼上面的画都这般栩栩如生。公主马上就来沐浴了，一定要检查仔细点。哎，哎，赶紧取下来。公主落轿。是谁把本宫的灯笼取下来的？回长公主，小奴看着灯笼年久失修，怕漏烛烧到你，便做主取了下来。你倒是细心。来人，赏。多谢长公主。那便赏你剥皮悬灯，替那盏漏烛的灯笼挂在桂花树下。长公主饶命啊！长公主！长公主！这些竟然是人皮做的灯笼吗？萧雪石，今日便在这新灯的泉水下教授本宫如何？公主相邀，微臣荣幸之至。只是陛下派微臣前来，是教公主诗书礼仪的。公主如此清凉，要与臣入水湿身，怕是不雅。臣倒是不怕，就怕污了公主的名声。听见了没？萧学士说本宫不雅，你们去给我找件雅致的衣裳来。找到了，本宫重重有赏。本宫倒是要看看，在萧学士眼中，什么才算是雅致。奴婢有一法，可为公主分忧。哼，说来听听。古人云：犹抱琵琶半遮面，朦胧之美最是动人心魄。公主殿下天生丽质，若是能戴上这香纱，稍作遮掩，更显神秘优雅。男子最是受不得此法。拿过来，本宫瞧瞧。没想到你小小年纪，竟连如何讨男人欢心都懂得。谁教你的？回公主殿下，是奴婢的阿娘和爹爹教的。这世上是怎样的爹娘，竟会教自己的孩子如何勾引男人？回公主殿下，奴婢的阿娘是个娼女，奴婢的爹爹是金科状元。奴婢的阿娘是个娼女，奴婢的爹爹是金科状元。我的爹爹是萧怀慈大人那样的读书人，是个抛妻弃子、攀龙附凤的负心汉。娘，我们是来这里找爹爹的吗？诺儿听话，等娘亲办了赎身文书，我们一起去找爹爹。姐姐，红姑娘有请。诺儿乖，你在这里吃点东西，等娘亲回来带你去城西买你最喜欢吃的桂花糕，好不好？好，你也要乖啊，要和娘亲早点回来。何姨娘当年为了一个男子受尽酷刑，自退紫玉楼，头也不回走了8年，今日倒是成了稀客了。姐姐说笑了，我相公高中状元，要在京城落户，需要重新登记婚书。官府通知说我的赎文还差紫玉楼的印鉴，还望红姐姐通融。赎身？谁给你赎身了？何姨娘不还是我紫玉楼的头牌吗？你这是什么意思？长公主说了，何姨娘配不上状元郎，将何姨娘赏给了大统领的儿子钟公子。这元宝呢，就是省钱，还不跪下谢恩呢？别白费力气了，且不说是公主的令，就是那大统领，我们也得罪不起。今日除了钟公子的床，你哪也别想去。姐姐，你是知道的，我已经嫁人了，而且签了赎文。求求你了，放我走吧，让我离开紫玉楼好不好？文书？你说的是这张废纸？
当年你赎身心切，却不知没有我紫玉楼的章，这文书便不作数，你就还是我紫玉楼的人。可即便是这样，这张文书也写得清清楚楚，我入紫玉楼，有违一计，从不配客。妹妹，你我同生在青楼，卖身还是卖艺，从来都是身不由己。姐姐，我求求你了，放过我好不好？我相公是金科状元，我现在还有孕在身，你放我离开吧，求求你了。有长公主在，你以为你的状元郎还会在意你这青楼出来的娼妓吗？你不妨猜一猜，今日之事是谁授意的长公主呢？不，我相公不会的。何姨娘，你现在就是一个半冷虚女，要不是长公主的命令，你以为你上得了钟公子的床吗？我要听我相公亲口告诉我，是不是那个什么公主威胁他的？我要去找她。就你也妄想和长公主抢男人？你要干什么？你别过来！放开我！你给我喝的什么？紫玉楼多的是贞洁烈女，自然得有些手段。开门迎客，给何姨娘梳妆。今日大统领之子钟玄义设宴尊请宾客，为博美人一笑，共度春宵一刻。不知道金科状元的娘子是什么滋味就是你这张脸，让真公主念念不忘，还勾了驸马的魂。那便是千人压万人骑的，他就交给你们了。这就是跟长公主抢男人的下场。小郎，我等不及，你来娶我吧。为何爱我，沉于我牢笼？为何等待都徒劳无功？为何求人这夜相困？娘亲要食言了，不能陪你去买桂花糕，以后诺要乖乖的。越追问越无解，哪有答案？不过是多余。这不是那个娼妓吗？死了活该，真是污染了京城的街道。娘，你怎么了？娘，你醒醒，诺儿不要桂花糕，你醒醒吧，这里人好多，诺儿害怕。这种女人还有孩子啊？谁说不是呢？也不知道他爹是谁，恐怕他娘自己都不知道吧？婆婆，我爹爹是金科状元，你知道他在哪儿吗？我娘一定是病倒了，我要去找爹爹来救娘。你可知道，如今的金科状元可是长公主面前的大红人，未来的驸马爷。就是，人家状元郎今天大喜的日子，你这别上去讨嫌了。状元郎的一群队伍来了。本宫瞅你这眉眼，
倒是与萧学士有几分相似。莫不是你就是萧学士与他那青楼的亡妻所留下的？回公主，荆轲状元萧怀慈大人是大齐的栋梁，怎可与小奴这种下等人扯上关系？公主和萧大人才是郎才女貌，称得上璧人一对。你这嘴倒是挺甜的，萧学士，你觉得呢？这小奴说的不错，臣先前是被朱由蒙了心，才会误入歧途，妄图救封臣。如今公主殿下就在眼前，臣的眼中又怎会容得下别人？况且那个娼妇腹中的孩子已经死了，臣如今只想一心忠于殿下。可有什么才艺？本宫府里可不养闲。诺儿能唱曲，可为公主解闷。唱曲儿好呀，你这曲儿要是唱得好，便留你在本宫府上玩玩；若唱得不好，本宫府上也不介意再多一盏灯，懂吗？诺儿明白。镌刻好每道眉间心上，花间透过思量，沾染了墨色烫，蒹葭闻豆繁华，夜静。唱的什么？还不住嘴！公主怕哀曲毁了您的兴致，奴婢这就把她带下去。慢着，萧学士觉得他唱得如何呀？哀是哀了些，不过胜在情真意切，但是到底还是冲撞了公主，不如就依兰姑姑所言。难得萧学士体贴，便让他继续唱吧。不休起舞于梦中徘徊，那相思漫上心扉。我再问一遍，你当真想好了，要为这穷酸书生受着流火邪火，退出紫玉楼？我想好了。不，玉荣，不要。阿娘，你都绣了2天2夜了，阿娘累。阿娘不累，多绣点才能多挣点钱。诺儿该做新衣裳了，爹爹的毛笔也该换了。娘亲，诺儿不要新衣裳了，都给爹爹买毛笔，让爹爹当状元郎。诺儿乖。娘，悄唤醒之呀，听微风耳畔响，叹流水西。萧学士怎如此动情？莫不是想起了亡妻？萧学士怎如此动情啊？莫不是想起了亡妻？殿下息怒，哀乐凄凄，让臣想起了已故的王姬。萧学士要悼念的人还真是多呀，便留你在本宫府上玩玩吧。谢长公主。好了，如今便让这小奴唱曲，本宫披着这香纱，与你共同沐浴，听你授业教学。萧学士觉得可够雅致了。一切全听公主安排。笑吧，这是你们这对狗男女最后一次笑。很快，你们就要下去陪我阿娘了。萧郎啊，
主晕倒了，快来人呐！公主！太医，长公主殿下为何会突然晕厥呀？公主此脉象像是中毒，而且此毒说恐有性命之危。你的意思是，本宫要死了？那本宫要你来何用啊？来人，把他给我拉出去，乱棍打死！公主饶命啊！只要能找到病源，老臣定能治好公主殿下。敢问公主，您今日可接触到什么特殊的东西？公主3日未出府，这府中的吃穿用度都是仔细检查过的。这个没检查过。小东西，是不是你在这香沙上下？小东西，是不是你在这香沙上下毒了？小奴不敢，诺儿没有下毒。来人！公主冤枉我。殿下，一条小奴的命死不足惜，不如就让太医去检查一下他所带的物件，证实以后再杀也不迟。那便依萧学士所言，废物还愣着干什么？此香砂并无毒性，只是这香砂上萃取了一种特殊的花香，只是老臣无能，一时还查不出是什么花。来人啊，把他给我拖下去，喂狗！公主饶命啊，公主！你们都给本宫好好的查，若查不出原因，你们就都给本宫陪葬。这香砂是没有毒，可香砂和秦母的气味结合在一起，却是剧毒。今夜哪怕同归于尽，我也要杀了你们，给娘亲和老二报仇。诺儿他也中毒了。公主息怒，既然没有查出有毒之物，那恐怕公主就并非是中毒，而只是受凉了。那太医不过是在危言耸听。那若本宫是真的中毒了，该如何呢？微臣自进府以来，吃穿用度皆与公主一致，平日里更是寸步不离。若公主真是中了毒，微臣自然是与公主死同穴。可公主要是并未中毒，像如此这般着急上路，怕是会伤身子。谄媚小人，还我娘亲一片真心。你与我无名无分，却要与我死同穴，那你要置你那亡妻于何地呀？萧学士就不怕天下人笑话？公主与娼妓，那依萧学士所言，今日之事该如何处理呀？依微臣之见，不如将今天这些新物全都烧了。微臣再寻一位医术高超的御医过来，殿下觉得如何？娘亲，这薄情郎竟是要救下你的仇人，孩儿无用。那便依你所言。不过，不仅是这新物，包括今日进府的新婢，都给我拉出去处理，给本宫府上添几盏新灯笼吧。臣斗胆，恳请殿下放过这献曲的小奴。怎么，你与这小奴真有关系？不是，这小奴弹奏的曲子雅归雅，却着实冒犯了公主殿下，就这么赐死，太便宜他了。允了。谢殿下。带下去。就差一点，差一点，我就能为娘亲报仇了。小怀子，你最好今日杀了我。你真以为用秦木和花香做毒，就能杀得了秦妙仪？诺儿乖。还有先皇所赐的北岭贡物，玉琴冰蝉可能会有轻微的中毒迹象，却并不足以致命。
我若是不出面，你只会比他先毒发，然后被做成人皮灯了。诺儿，在你的心里，爹爹就这么不堪吗？我没有你这样的爹，可是你却带着长公主打马游街，你却忙着八龙附凤，与仇人起义成婚。诺儿说的对，爹不配，爹对不起你阿娘。王娘，贝德干的惨死结局，尸骨未寒。你对不起我阿娘，你根本不配做我爹。爹对天发誓，绝无此事。萧怀慈，你身为我朝状元，朕之长姐寿安公主，温柔贤良，朕亲自做媒，将她下嫁于你，并册封你为驸马，如何？臣叩谢圣恩。只是臣已有糟糠之妻，成婚7年，并无再娶之意，恳请陛下收回圣旨。萧怀慈，你好大的胆子！朕的旨意你都敢违背！听说这状元郎的妻子是个青楼女子。什么？竟然为了一个青楼女子违逆皇上！皇上，妙仪在北境为治10年，在这状元郎眼里呀，竟还不如一青楼女子。长公主出使北岭10年，才换来我大齐10年安稳，实乃大齐功臣，微臣绝无轻视之意。只是微臣与妻子相识于微末，臣早已承诺高中考娶她10里红妆，此后一生一世一双人。好一个一生一世一双人！我大齐有状元郎，实乃我朝之幸事。既然如此，皇上，不如就赐状元郎以皇室之礼100里红妆，迎娶爱妻，以正我朝良民。那便依你吧。臣叩谢圣恩，叩谢长公主。既然如此，萧大人，婚事已定，不如就让本宫来做你2人的正妃。此乃我与夫人之荣幸，臣多谢长公主成全。萧大人，这民间有习俗，新人成婚前不得相见，这段时间你便留在宫中，剩余的成婚事宜就全交由本宫处理，如何？臣听令，谢公主成全。玉。娘，你醒醒！娘！玉柔，玉柔，你醒醒，你别吓我，我来娶你了。娘，这就是状元郎的爱妻啊，还真是脏，还一生一世一双人，我看是千人骑万人压。这破鞋便送给这昌女当葬品，昌女也配与本公主争私。
是爹害死了你阿娘，更不该听那毒妇的话，留在宫中。只要我出去看你们一眼，一切就不会发生，都是爹爹的错，饶过爹爹。该背的罪，爹爹会背着，爹爹也会一一去偿还。不只是长公主，还有那些所有参与加害你娘的人，爹爹一个都不会放过。听说人皮做的拨浪鼓最好听了。好，爹爹去帮你们把他们都抓过来。诺儿想好了没有？第一个想做成蛊念的人，都怪那个不知道从哪里来的，毁了我献给公主的汤泉之计，害我与公主生了嫌隙。眼下要是不能尽快促成萧公子与公主的好事，我怕是没有好日子过了。姐姐说的好事是男欢女爱那档事吗？诺儿知道有个东西或许能帮助你。能有什么好东西？这是我阿娘留给我的，她说这个药是西域销魂媚药，每次她和其他男人一起进屋之前都会用这个药。西域媚药？你有这种好东西，为什么不亲自去献给公主邀功？当初若不是千叶红姐姐，诺儿怕是早就饿死在街头了，更没有机会被引荐送入公主府。诺儿想报答你。你还敢过来？是嫌本宫罚你罚的还不够重吗？不是，请公主再给奴婢一次机会，这次奴婢一定促成公主与萧大人的好事。说来听听。这是西域进贡的媚药，无色无味，只要一点点就可以让人神魂颠倒，欲罢不能，一定会促成公主与萧大人的好事。本宫就再信你一次，如若这次还是没用，这条小命就保不住了。是。萧郎，快别睡了，来，与本宫再饮一杯。喝不下了，今日这酒烈得很。臣现在又热又晕，臣先回房休息了。萧郎，你看这天色已晚，不如今天晚上你就在本宫府上住下。萧郎，我来了。爹爹，您交给诺儿的第一个任务，诺儿已经完成了。第二个任务是什么？帮爹爹准备一份远行礼佛的包袱，可好？尊贵的大齐长公主，这一晚春宵夜将会是你所有不幸的开始。事儿都办好了。哎呦！公主，臣昨夜喝多了之后，萧郎，没想到这萧郎平日看得正经，私底下欲望竟这般重。以后你可就是本宫的人。微臣生是公主的人，死是公主的。以后啊，可别在本宫面前说如此轻贱自己的话。启禀公主，千叶红求见。不见。殿下，万一是什么要紧的事呢？萧郎，
能有什么急事？无非就是求本宫给他安排一门亲事罢了。可他也不想想，一个低贱的娼女，哪家的公子愿意要？我看公主平日里与他也算有些交情，不如给他找一个平凡人家，待日后人老珠黄之时，也能有一所留处。我倒是忘了，萧学士平日最是疼惜这些可怜的娼女，比如你那惨死的亡妻。怎么，这是本公主不够疏解你的欲望，又看上千叶红了？是微臣多嘴了，请公主责罚。本宫怎会为一个不相干的人怪罪萧郎呢？既然萧郎都如此说了，那本宫一定尽快为他觅得佳偶。谢公主赐婚，奴婢本想找个普通人家做妾就够了，没想到公主给奴婢找了个官家，这样好的婚事，奴婢定当牛做马来报答公主的恩情。起来吧，本宫也是看在萧学士的面子上，才会对你如此优待。是，两位都是奴婢的大恩人，只是还不知道郎君是哪家的公子。别急啊，你马上就会知道了。千叶红，你是该好好谢谢我，今日不仅张罗了你的喜事，连丧事也一并给你办了。这是干什么？大户人家有点床笫间的癖好很正常，你能嫁进来不容易，凡事多迎着夫家一点啊。相公，怎么还不掀奴家的盖头呀？钟公子，怎么是你？不，一定是弄错了，我现在就去找公主。我要的就是你。钟公子，我求你放过我，等我出去再给你找好姑娘，我求你了。你喊什么？你在紫玉楼的时候，不都张开腿勾引男人的吗？不要，钟公子，救命！都进来吧。萧大人，一起进来玩啊！不必了，我只是路过。如果让公主知道了，你我恐怕都不好交差。那就劳烦萧大人帮我关个门。不要，萧大人，你别走！萧大人，玉荣也曾这般求过你，他当日的绝望，你可感受到半分？他求不来的怜悯和公道，今日你千叶红也休想求得分毫。萧学士，原来你有听床脚的爱好。怎么样？刚才那小贱人叫的声音，是不是很刺激啊？萧怀慈，你是来报复的。钟玄一，你以为你能逃得掉吗？你玩死了他的妻子，你一定会死得比我还惨。你们都逃不掉，都得死，都得死。娘，你看见了吗？真经不起这样。萧学士，他说的是真的吗？你要报复本公子啊？钟公子，你怎么可听信一个疯子所说的？您的父亲可是大统领，权倾朝野，得罪您，对我有什么好处？如今我只想好好的侍奉公主。好，算你识相，好好当好你的狗，别挡我的道。诺儿，你说你想让钟玄义第几个死？公主，何事慌慌张张的？按您的吩咐，千叶红已经被我处死了。死便死了，死在你手里的娼妇还少吗？放心吧，有本宫在，不会有人追究你的。小的不是怕被人追究，小的只是觉得此事有些蹊跷。
青叶红死前一直说，他说什么？说这一切都是萧怀慈的报复。绝不可能！这个小贱人，死了还想挑拨我跟萧朗，就这么让他死，真是便宜他。公主，你好好想想，将青叶红许给我是谁的主意？自然是本宫的主意。谁让萧朗要替那个小贱人说话？肯定是。好一招借刀杀人！之前萧怀慈为了何玉荣敢抗旨拒婚，如今这般伏低作小，他就是为了给何玉荣报仇的。你给我闭嘴！不许在本宫面前提这个娼妇！萧郎心里不可能还想着那个娼妇，她已经是本宫的人了。此事事关您的性命安危，不可小觑。小的这里有一计，亦可试探一二。既然他喜欢借刀杀人，下个目标必然是我，不妨给他做个递刀局。倘若他杀了我，必定是为了复仇而来；反之，公主亦可安心。殿下，这是萧学士，你来的正好。你也知道啊，本宫这昨日才将千叶红嫁与他，今日竟惨死在他府中。他如今更是大胆，竟跟本宫说，你那亡妻之前也是如此这般死在他手上的。萧大人，我知道你是不想背上忘恩负义的骂名，所以才不得不娶了那娼妇。若不是我帮你解决了那娼妇和她的孩子，你现在怎么可能攀附上公主殿下？放肆！萧学士对他的亡妻那是重情重义，岂容你这般胡说？今日你既承认是你害死了他的孩子和爱妻，那本宫定是要为萧学士主持公道的。来人！杀人偿命，本宫今日便替萧学士了了这桩心愿。这杀妻之仇，萧学士便亲自报吧。这杀妻之仇，萧学士便亲自报吧。怎么又做起秋宫了？这么晚还不休息？等不到你，我不踏实吗？而且，这是给老二绣的衣服，我想早点。哪里痛？我送你去找大夫。是胎动，都是当过爹的人了，还这么傻？老二，我是爹爹，在娘的肚子里听话点，知道吗？不许皮，调皮。他当真要借本公主的刀对周玄逸动手？公主，请三思。钟公子虽然杀了你的心腹，但他的父亲毕竟是大统领，我怕因此让公主与朝臣发生隔阂，怕是不妥。可这杀妻之仇，萧学士便不报了吗？钟公子说的，毕竟在理。若不是他解决了那娼妇，微臣又如何能与殿下在一起？既然如此，那便依你。死罪可免，活罪难逃。钟玄逸，本宫就罚你在这府中禁足3日，好好为千叶红和萧学士的爱妻抄经百遍。遵旨。那还不来谢过萧学士？谢萧大人的不杀之恩。萧大人对公主殿下简直是忠心耿耿，连杀妻之仇都能放得下，是我低看了你这条好狗。好了，你们都退下吧，你给我好好回去禁足，本公主罚了。萧郎，晚上记得来本宫房间。
微臣告退。下去吧。出来吧。爹爹，手疼不疼？这点疼和你娘亲比起来，不值一提。诺儿会不会责怪爹爹，刚才没有一刀杀了那个畜生？诺儿知道不能急，爹爹也不能急。爹爹说过，要等到霜降那天，好戏才真正开始。爹爹教过我，想要做成一件事，要有耐心。大齐法律严苛，对皇室也不外如此。皇室未婚有孕者，萧皇及贬庶民，受车裂之刑。我和爹爹现在只需要等。太医，我家公主近日总觉疲乏无力，没有胃口，你快看看怎么回事。公主，诊脉吧。公主，你这脉象像是喜脉啊！大胆用意，公主尚未婚嫁，怎会有喜脉？是老臣无能，摸错了脉象，还请公主恕罪。既是无能，那便拖下去，给本宫这府中添一盏人皮灯笼吧。公主饶命啊！公主饶命啊！公主饶命啊！雪兰，你是本宫的人，什么话该说，什么话不该说，该知道吧？奴婢明白，公主殿下今日一切如常，从未请过太医。不管如何，我怀了萧郎的孩子，他一定会跟我一样喜悦的。爹爹，您在看什么？霜降，碧天剑，秋逝，促西风。起风了，戏也该开场了。太好了，好戏要开始了。诺儿，你乖乖待在公主府，记得爹爹教你的。成大事，须等，须忍。爹答应你，只需再等3个月。3个月后，那毒妇的肚子就大了，到时爹爹便能带你和阿娘名正言顺地回状元府，回我们自己的家。死丫头，你怎么在这儿？萧雪是呢？姐姐，您来晚了，皇上一早就派人去接萧大人礼佛了，说是要去3个月。姐姐找萧大人有什么事吗？爹爹说，人有悲欢离合，月有阴晴圆缺，没有谁的人生能一直圆满。徒儿娘亲所受的苦，都要让公主逐一感受，才不枉她来人间走一走。公主，怎么样？萧大人回了，不过回的是状元府，还呈抱病不见。好你个萧怀慈，真以为避着本宫不见，本宫就奈何你不得吗？公主，现在怎么办啊？要是让别人知道了，您恐怕要受车裂之刑。你再去一趟状元府，务必把人给本宫带过来。是。我找萧大人。萧大人有吩咐，任何人不得打扰。我交给你的事情都做好了吗？都办好了。枉您辛苦了这么久，只是这件事未免有些太大逆不道。大人就不怕长公主降罪吗？一切都是我该做的。公主，萧大人看上去根本就不像是生病，而且奴婢还听见在商量什么大逆不道之事。你个小坏死，竟敢骗本宫！还有那个诺儿，萧大人自从那夜与您和好之后，就一直躲着您，他该不会真的为了那个娼妇亡妻，借大清律法来害您吧？
堂里的萧怀慈，本宫为你罔顾律法，怀了孩子，你竟为一个娼妇要害我！好，被教，本宫要去亲自问他的罪。状元郎，本宫听说要合谋害本宫，怎么？本宫对你不好吗？公主何出此言？就算给臣1万个胆子，臣也不敢有损害公主之心啊！不敢？雪兰可是亲耳听见了，在房中合谋要害本宫，你还不承认？若非如此，你又为何礼佛回来后避本宫不见呢？公主误会了，诺尔认识一个游方术士，那术士见过我一面之后，便让诺尔前来报喜。报喜？公主，此为大逆不道之言，公主听完切莫生气。说。那大师说，臣不日之后将喜得贵子，此子乃帝王之相，日后定为人君。只是此条路必定凶险，需超今7日之后方能立命。你的意思是，你这几日避本宫不见，是在抄经礼佛？公主，这是萧大人所抄经文，请您过目。萧郎，你的妻子已死，那孩子也已经胎死腹中，他所说的天命之人，那就只能是你与我的孩子。可你我2人尚未婚配，就算真的有了这个孩子，按照大齐律法，那可是要掉脑袋的事。状元郎好大胆子，还敢为这孩子诵经祈福。殿下，此预言虽不可为真，但臣也愿求得一心安。若事情真的发生了，臣就算是拼死，也会守护公主和孩子的周全。萧郎，你的心意，本宫和孩子已经明了了。什么？你听好了，你所说的帝王之子，就在本宫腹中。公主，快把手放下，此事切莫不可张扬，不能让其他人知道。萧学士修撰的史书，用词考究，砥砺雄健。我看翰林院的老先生们也难出其右，我今日特意前来讨教。这公主怎么会在这儿？这肚子，怀孕4月，便是这样。这孩子恐怕是萧学士。给我住口！今日来状元府的人，本宫都一一记下了。此事若敢走漏半点风声，你们谁也别想好过。我倒要看看是哪个不要命的敢乱嚼本宫的舌根。还愣着干嘛？还不快滚呢！是。还不赶紧带着这个小贱人去门口给本宫守着！是。萧郎，你也看见了，本宫肚子里的孩子已经等不了了。你现在必须马上去皇宫，让皇帝赐婚。殿下，把孩子打了，我们就成婚。你说什么？萧怀慈，你要不要听听你自己在说什么？本宫腹中怀的是我们俩的孩子，是我们俩第一个孩子，你要本宫打了他？殿下，你冷静想一想，若是皇上知道了殿下婚前有孕，按照大齐律法，那后果可就不只是失去一个孩子这么简单了。不可能，皇上不可能会知道。你也看见了，刚刚那群老不死的，他们根本就不敢忤逆本宫。
还是说你萧怀慈本来就是故意的？你想用大齐律法来害死本宫吗？殿下，臣对你绝无二心啊。可是这天下没有不透风的墙，若是事情败露，皇上可能看在清远的份上放过你，可臣却一定会被处死。孩子一出生便没了父亲，还被冠上私通之子的罪名，这难道是公主想要的吗？公主，臣知你心痛，臣又何尝不是？如今我们是一荣俱荣，一损俱损。臣无父无母，一生无挂，死不足惜。可臣要为公主争前程。本宫可是大齐的公主，不需要利用一个孩子来换本宫以后的好日子。萧怀慈，我告诉你，我不管你对本宫是真心还是假意，你还有你留在我肚子里的种，本宫都要。好，那便依殿下所言。届时若事情败露，那我便带着公主一家三口亡命江湖也罢。萧郎，以后啊，可别再提打掉孩子的事了。自然不用我再说，早早让你打掉孩子，太便宜你了。我要的是玉容大婚前日怀着老二惨死的痛，让长公主感同身受，加倍偿还。今日功夫宽大，皇上果真没有察觉出来。恭喜公主，终于可以和萧大人成婚了。那是自然，这本宫想要的东西就没有得不到的。让你给大臣们准备的厚礼都送过去了吗？回公主，20个灯笼都送过去了。20个？这不对呀，还差了一个吧？给你自己。公主，奴婢对您忠心耿耿，绝对不会乱说的。公主，公主饶命！公主，今天心情好，就先饶你不死。恭喜公主！刚才宫里来人说陛下召见了萧学士，不但给他赐了婚，还给他加官进爵了。萧学士呢？怎么还没回府？回公主，萧学士去给您买保胎药了。你以为堵住百官的嘴就万无一失了吗？这可是给公主殿下特意买的保胎药。小贼，别跑！哎，那个不长眼的！哟，这不是咱们的准驸马吗？是给公主的药，耽误不得。您先帮我送去府上，我去抓小贼，改日一定登门拜访。哎，不是这。保胎药，小贼！你这小贼！爹爹，为什么要诺儿这番打扮来偷您的钱包啊？因为爹爹要找理由把保胎药交到钟玄义的手上。今日我们再把怀孕的消息散播出去，公主自然就会把账算在钟玄义的身上。爹爹真厉害！诺儿，用不了多久，那些欺辱你娘的人都会得到报应。娘，诺儿好想娘。诺儿骑过大马吗？到天真无忧虑，到万物尽收眼底，谁能像你两一路往昔。萧郎，你说是本宫美，还是这嫁衣美？衣美人更美，两者相得益彰。是吗？可本宫听说，萧学士之前为爱妻的嫁衣上亲手缝制了珍珠，你怎么不为本宫如此精心准备啊？他没见过什么世面，珍珠对他来说是上等的宝物，而公主什么样的宝物没有见过，
如此小伎俩，怎能对公主使用？大喜的日子就不提死人，晦气。说的也是，这要真比起来，肯定是本宫的嫁衣更为华丽尊贵。吉时将至，臣先去准备了。可别让本宫等得太久了。风云俱备，今夜终于要下雨。不好了，不好了！公主，城外流言四起，百姓都知道你怀孕的事儿了。怎么回事？说清楚！公主，外面都在说您不守妇道，遇人死痛，还什么？还怀了野体，还说萧大人是靠捡破鞋升官加爵的。谁在外面胡说八道？皇上怕是已经知道了此事，已经派了太医前来问诊，只怕已经在路上了。是谁走漏了风声？是谁？是钟公子，他前几日来府上送过安胎药。完了，一切都完了。公主，现在该怎么办呀？要是被太医查出来，您可就是欺君之罪啊！来，给本宫把府上的婆子喊来。公主，你是要堕胎？公主呀，这孩子呀，走了就走了，孩子还会再有的。痛成这样，却连喊都不敢出声的滋味，很不好受吧？阿娘那日也很痛，身体之痛，还有感情的老儿生命流逝，却无能为力的心痛。你活该，比我娘亲疼千倍万。我不喝，都给我滚出去！公主，感觉身子如何？这么多天了，你也不来看我，我们的孩子都没了。本宫好痛，心痛，肚子也痛，你一点也不关心我。公主，是臣无能，没能保护好你和孩子，让公主受苦了。公主放心，待成婚之后，臣一定好好的补偿你，日后我们还会有很多的孩子。可是本宫风光的婚礼也没了，皇上说，他说本宫无损皇家颜面，收回了我所有的嫁妆，让一切从简。小郎，你不会因此嫌弃我吧？我们……公主，臣只想长久的和你在一起，臣就知足。至于那些俗物，臣不在意。先将你尊贵的头衔一层层剥掉，才更好拿捏你。我要让你失去所有，所爱所想，全都留不住，求不得。爹爹，这就是娘亲的嫁衣吗？真好看。是啊，可惜再也看不到你娘亲穿她的样子。娘亲，这件嫁衣好好看，是给谁家做的？是娘亲的嫁衣，等诺儿以后出嫁了，娘亲也给你做。好。今天怎么这么晚回来啊？去抄书了。你们看，这是什么？是珍珠。到时候就把这些珍珠镶在你娘的嫁衣上，肯定特别好看。手怎么伤成这样了？玉柔，这些年你陪着我受苦吗？等到时候我金榜题名，我就以10里红妆再娶你一次，到时候你就穿着这珍珠嫁衣，风风光光的嫁进我萧家。
不要什么风风光光，有时候啊，平淡是福。只要能和你在一起，我就很知足。是啊，这件嫁衣本来是阿娘大婚时穿的，可惜她没有等到那一天。诺儿，你还记得爹爹跟你说的吗？等3个月，爹爹就名正言顺、风风光光的接你和你女儿回状元府，回我的家。奉圣上口谕，长公主言行有失，有辱皇家颜面，即刻撤走所有嫁妆，以为训诫，钦此。住手！别的东西可以拿走，嫁衣不行，还给我！公主，快拦住他！雪兰，快拦住他！我们走。公主，这嫁衣进了血，奴婢给您换一个。换什么换？这是本宫精心为萧郎准备的嫁衣。本宫孩子没了，大婚也没了，嫁衣不能再没了。本宫要以最美的样子嫁给萧郎。公主，恕奴婢直言，这一切都太过巧合了，恐怕与萧大人脱不了干系。他怕是心系亡妻，您不得不防呀。即便如此，本宫也要他娶我。来，给本宫更衣。公主，奴婢也不知道它怎么就坏了。公主，这么点东西你都干不好，本宫要你什么用？要你什么用？公主饶命！公主饶命！把这个没用的废物给我拖下去！不要！公主饶命！陛下息怒，奴婢在状元府时看到萧大人珍藏了一件嫁衣，比您这件还美而不死，想必是萧大人给您的惊喜。萧龙竟私藏了嫁衣，难道是那个昌女的嫁衣？你现在，萧怀慈，本宫听诺儿说，你这府上有一件嫁衣，可是真的？殿下，我这府中怎么会藏什么嫁衣？诺儿年纪尚小，童言无忌，他说的话切莫当真。诺儿，你可还记得本宫今日与你说了什么？找到啦！萧怀慈，你好狠的心！公主，奴婢说的没错吧？这件珍珠嫁衣比您那件好上100倍有余，只有它才能配得上您公主的身份。不可！这件嫁衣，公主穿不得。萧怀慈，你不是跟我说这嫁衣你烧了吗？本宫为了嫁你，不惜被封骂名，堕胎自伤，你却在这儿睹物思人，考念亡妻。你到底是故意骗我，还是要报复我？殿下，臣也不想骗你，可说实话，又怕吓着公主。这件嫁衣，它上面附着了臣亡妻的灵魂。这几日，臣无数次的想把它丢弃，可无论把它丢到哪里，第2天，它都会回到原处，就好像从未离开过一样。公主，诺儿觉得萧学士他是不是根本不想把这件珍珠嫁衣送给你？
他心里肯定还想着他那个亡妻，所以才编出这番谎话。萧怀慈，你不是说这嫁衣上有那娼妇的亡魂吗？好，来人，给我请最厉害的大师来，本宫今日要捉鬼。你果真一如既往的很，蓉儿，我一定会完成对你的承诺。此衣负有冤魂，死因凄惨，怨气深重啊！真是冤魂啊！可笑。那大师，此物该如何化解啊？这冤魂怨气深重，常人若是一直被其纠缠，必会损耗阳气，轻则头晕吐血，重则命不久矣。你怎么了，萧朗？没事吧？萧朗，你没事吧？萧朗，太医，快传太医！萧朗这是怎么了？最近总是感觉有些头晕，可能是公务太繁忙了，歇一会儿就好了。不是累，是阳气快散尽了。想必这嫁衣缠上的人就是萧大人吧？若是不能尽早超度亡魂，萧大人必死无疑。算了，公主不信这些。今日之事，麻烦大师了。大师还是请回吧。慢着，还请大师救萧朗。人鬼殊途，阴阳相隔，还不速速现身！我死得好惨啊！今日特来超度于你，说出你到底有何冤屈，也好助你早日轮回转世。我不要轮回，我要报仇！我要让那些害我的人都不得好死！秦妙瑜，是你害死了我，还有我肚子里的孩子！还我和孩子命来！敢在本宫面前装神弄鬼，你想死了吗？秦妙瑜，是你让人骗我回慈妃，又找人玷污我，还毁了我的容，这一切都是你在主事！你怎么知道？因为那是我亲眼所见。大胆冤魂，休得放肆！大师，萧大人，这冤魂在大婚前日惨死，孩子又胎死腹中，怨气太重了，普通的超度之法已无用。若想解决此事，如今只有一个办法。什么办法？你快说！替婚。替婚？公主，以冤魂之名，穿上这件嫁衣，替他完成惨死前未完成的婚事，再找一小童认作义母，代替他腹中惨死的胎儿，在大婚当日行跪拜之礼。你疯了吧！本宫可是大齐的公主，我穿她的嫁衣，用她的名字去当一个娼妇。大师，可还有其他破解之法？如今只有这一个办法，二位还是早做决断吧，否则萧大人阳气散尽，恐怕就无力回天了。那便罢了，我这条贱命死不足惜，怎么能让公主因为我受到这么大的屈辱？小狼，小狼，你怎么了？你没事吧？小狼，小狼，你别吓我，你别吓我！我答应，本宫都答应。你快救救他！快救救他！是您答应还不行，还有孩子呢。此事伤孩子命数，这孩子不好找啊。诺儿愿意舍身为长公主和萧大人分忧，只愿有情人终成眷属，白头偕老。
可如今本宫的孩子没了，还要以一个娼妇之名出嫁。若是孩子的事情没有捅出去，您的婚事也不会拖到今日。若是萧公子一直留在公主府，也就不会遇到冤魂了。都怪钟公子。周玄逸，本宫定不会饶了你。爹爹，诺儿，从今以后，你就能光明正大的喊我爹爹了。走吧，切莫误了吉时。吉时已到，请新郎萧怀慈、新娘何玉荣。金榜题名时，洞房花烛夜，本是人生两大幸事，可对于爹爹和我来说，却是折磨。别人与家人的幸福都那么容易，我和爹爹却要处心积虑，才能偷来片刻欢愉。偷来与阿娘阴阳两隔的相聚，世道不公，不睦蝼蚁，我和爹爹只能自己来讨。这长公主先是北岭的残花败柳，后又不知与谁苟且怀了身孕，如今竟又顶着娼女的身份出嫁，真是不知廉耻。萧大人好歹是金科状元，怎会捡这种烂透的破鞋？我听说这娼女本就是萧大人的亡妻，他是故意借此羞辱报复公主。我看未必。你们瞧，新郎看着公主都哭了，眼中真情哪有半分作假？玉茹，我来娶你。真的，萧王竟为我哭了。一匹红布8尺长，今天借与挂新郎。自从挂上红布后，代代儿孙爬满堂，新郎新娘拜堂行礼，一拜天地，二拜高堂，夫妻对拜。爹爹，娘亲，这辈子不够，诺儿只愿来生还能做你们的女儿。4拜，不是只有3拜吗？何来4拜啊？公主息怒，还有最后一位要来。萧怀慈，本宫已经顶着他的名字，穿着他的嫁衣嫁与你，你如今竟让本宫去跪一个娼妇！本宫可是大齐的长公主，你想让本宫成为全天下人的耻笑吗？你还护着她？她不过是个娼妇而已，也配跪在本宫面前？请公主恕罪，是小人隐瞒了此事。若想超度成功，还需你2人一同跪拜在冤魂的牌位。若是不拜，就前功尽弃了，萧大人必死无疑。一派胡言！这么重要的事情，你当任何不与本宫说？好你个术士，一而再再而三的欺瞒本宫！来人，把这个术士给我拖出去砍了！公主息怒，这一切都是臣让他瞒着你的。大师也不过只是想救臣的性命罢了。臣早就嘱咐过他，只要能与殿下完婚便好。臣的性命根本就不重要，只是苦了公主。息事变丧事，让公主蒙受如此之大的屈辱，微臣对不住殿下。如今这婚事便作罢吧，只求公主不要迁怒于他人，就当是帮微臣积福了。
不行，不行！今日这婚事不能作罢。可公主又不愿意拜至灵位，朕亡妻的冤灵不散，一直缠着臣，臣迟早会死啊！公主是想来当寡妇吗？好，亏他就是。四拜亡妻，请先人安魂。拜。公主，喝了交杯酒，礼就成了。萧老，那我们是不是该洞房了？诺儿，去给你娘上炷香吧。爹爹，您不陪诺儿一起进去吗？娘亲在天有灵，看到我们父女俩一同祭拜，一定会很开心的。诺儿，爹脏了，不能进去，会污了你娘的灵位。爹不脏，脏的是他们。你做这一切都是为了报仇，娘亲在天有灵，一定不会怪罪您的。走吧，我们一家4口都在，才算团聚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何姐姐，我又把你弄脏了。坏女人，你把我娘亲还给我！坏女人，你少在这里假惺惺！我娘最不想见的人就是你了，你害死了我娘亲，如今你还不想给她安宁吗？爹爹，他也是凶手，就是他骗娘亲去紫玉楼找千叶红拿书文的。对不起，诺儿，我对不起你娘，更对不起你。我没想害死他，是千叶红逼我的。他说公主只想让姐姐回楼配个大人物，我没想害死何姐姐。你们杀了我吧，我早就该死了。杀了我就能去替他赔罪了。你不能杀他。为何不能？他可是杀害娘亲的凶手。子双固然有罪，但他罪不至死。那天，如果不是他给你吃下桂花糕，把你藏在床下，并且放出你已经夭折的消息，公主岂会轻易放过你？爹爹答应过你，要替娘亲报仇，但爹爹也不想让仇恨充斥着你的一生。你还小，未来的路还有很长。当年我被负心汉骗光所有积蓄，若不是姐姐及时出手相救，我早已服尸将平。可我却恩将仇报，一次又一次的骗他。我死不足惜，只希望你们能替我去找那些欺辱何姐姐的人，替他讨一个公道。该死的，不只是有秦妙仪，还有京城府尹夫人温之离、宰相嫡女江长歌，以及尚书千金苏璎珞，他们都是秦妙仪的闺中密友，也都是害死姐姐的帮凶。他们为了讨好秦妙仪，让姐姐受尽了凌辱。大胆刁民，给公主做衣裳的面料，竟敢以次充好！民妇不敢。听说你原是娼妓，
莫不是觉得公主会像你一样，用这种下作手段勾引男人，才交出这华丝的衣裳？璎珞，休得胡言！本宫听闻她是那状元郎的妻子，这才会去绣庄照顾他的生意。她怎么会是娼女呢？当着您的面儿，我可不敢胡说。这状元夫人却是紫玉楼的女子，状元郎娶个娼妓做夫人，这传出去岂不是让人笑话？人家状元郎才不在乎，还打算十里红妆把人家迎娶过门。岂有此理！这状元郎竟如此不分尊卑，简直是枉读了圣贤书，有辱我大齐的名声。本宫这就回去禀告皇上，革去他的状元之职。此事与香兰无关，是民妇尊卑不分，纠缠于他，还请公主宽恕。是啊，公主都知道这些娼妓最善摄魂夺魄之术，这状元郎难抽其身，也在情理之中。呵呵，竟如此厉害，那本宫今日倒是要瞧瞧，这紫玉楼的姑娘究竟有何手段。来呀，把她带上来。今日你若能把这在场的所有人都伺候好了，本宫就放状元郎一马，如何？小兰苦读多年，才金榜题名，我绝不能毁了她的前程。你别怪我，我也是逼不得已。为什么？为什么这一切我都不知道？姐姐没告诉你，是怕您担心，更怕您冲动会得罪公主。都怪我，这一切都是我的错。我对不起你，我没有保护好你。都怪这张脸，活烂他，活烂他就不会有今天这件事，活烂他！不要，我妈还要为娘亲报仇。我还要报仇，我还要替玉荣报仇。玉荣，今夜是我们大喜的日子，我把你的嫁衣给你捎过来了，你看看你满不满意？如果喜欢的话，今晚就来梦里告诉我，好不好？我心处，如同身后闪着你，落雨一地，痴痴等你。你回来看看我好不好？这么晚了，怎么还不睡？睡不着，我有点怀念山里的月亮。小老，你如今是风风光光的状元郎，而我们还能在一起吗？玉荣，
我想要一辈子都和你在一起，一辈子也不够，我要生生世世都做你的丈夫。以为做成失去一个人，别胡思乱想了，等我进京面见了圣上，我就以十里红妆来娶你，让你风风光光的做我的状元夫人。既然你愿意饶我一命，那就也让我为姐姐做点什么吧。好，我要你代替雪兰，成为公主的心腹。驸马，您身上的喜服呢？还有公主昨夜的嫁衣去哪儿了？烧了。大师说，婚后要尽快焚烧那喜服，方能彻底了结此事。这衣裳是我让你做的。是，驸马，您看，这是奴婢按照您的要求一针一线缝制的，公主肯定会喜欢的。雪兰姑娘倒是有着一手好手艺。就是你这张脸，让钟公子念念不忘，还勾了驸马的魂。好手艺就要用在自己的好脸上才行啊！没想到雪兰姑娘不仅长得乖巧，手艺竟也如此的精巧。公主，你怎么起来了？本宫这是打扰到你们了，还是说这新婚之夜未过，驸马就要着急着？那我丫鬟做妾？公主，您误会了，奴婢不敢。没规矩的东西！本宫和驸马说话，和舌头插嘴，还不快滚！是。公主，你确实是误会了。雪兰姑娘是来给我送衣裳的，你看，若是我穿上这身衣裳，公主喜不喜欢？本宫不喜欢。公主，那这个当如何？臣不会挑礼物，只知道公主喜欢这个花香，不知能否入公主的法眼？不说话，就当你是默认了。臣来给你试试。公主别生气了，气坏了身子，臣会心疼。驸马怎么知道本宫喜欢这种花香？在雪兰身上闻到过，想着公主定然也喜欢。本宫不喜欢，滚！给我滚出去！滚啊！把头抬起来。你这张脸还真是肤白如雪，倒是衬得本宫有些人老珠黄了。那不如本宫今天就划烂你这张狐妹子的脸。诺儿，你听，他在你娘身上做的孽，全都还给他。你一个婢子，还敢用如此名贵的胭脂，还妄图用什么刺绣去勾引本宫的男人，下贱东西！萧朗，
你怎么来了？快来，本宫给你看看好东西。你快看，你看他这张脸，你还喜欢吗？公主多虑了，她只不过是个奴婢，你若不喜欢，只不过是府里多一盏灯笼罢了。虫子，本宫府上怎么会有虫子？还不赶紧弄死它！公主别怕，这是诺儿养的小宠物，是诺儿给阿娘准备的礼物。带着这个脏东西，给本宫滚出去！萧朗，你总算来了。这几日日日都不见你，你可不知道，自从那雪兰走后啊，我连个靠谱的丫鬟都没有，受了多少委屈。这府里真是连个使唤来的丫鬟都不见。微臣这不就是来给公主排忧解难了吗？进来吧。萧朗这是又寻新欢了？公主说笑了，这是臣特意为你寻来的婢女，还不把头抬起来，让公主好生看看。本宫好像在哪儿见过你。回公主，奴婢之前在紫玉楼有幸见过殿下一面。是你？萧朗啊，你这专门找一个青楼的娼妇来，是要来羞辱本公主？误会了，臣为了找到代替雪兰的婢女，煞费苦心，辗转多日才找到的这位紫霜姑娘。她有一项绝技，保证让公主满意。哈，什么绝技？公主请看，这灯笼可还入得了你的眼？萧朗啊，萧朗，你可真是越来越像本宫了。都是殿下调教的好。我就说那日萧朗与我说，把这个针给我拿走，我不舒服。太医呢？恭喜驸马，公主有喜了。萧朗，你听见了吗？公主，我听见了。萧朗，我已经许久没见你这般笑过了。我知你怨我，但如今我们也有了自己的孩子，他一定也是帝王之相。为了这个孩子，我们就放下过去，好吗？公主何出此言？我几时怨恨过殿下？我知道，你请那紫霜回来，不就是为了日日想起那娼妇吗？我若因亡妻对公主怀恨在心，那这紫霜不也是杀人凶手吗？我如今是当朝驸马，处死一个娼妓还不是轻而易举。公主若不信，不如去问问这紫霜，我待她如何？殿下，驸马知道您喜欢灯笼，特地找到奴婢，替奴婢赎身，让奴婢进宫伺候你。难道是我误会了？驸马还交代奴婢准备上万盏孔明灯，从这个月开始，夜夜放一盏，直到公主的孩子出生。当真？当然。公主，如今我们已经成婚，还有了自己的孩子。公主这2月在府中想必是烦闷许久，不如借此机会设一场小宴，让公主的几位密友来陪陪你。好。大人想对付公主的那些龟友，我有一些消息，不知能不能帮上忙。如有最好。我之前跟着千叶红，听了不少公主和她那些龟友的密室。
本宫来介绍一下，这位是京城府尹夫人温之离，这位是宰相千金江长歌，这位是户部尚书之女苏璎珞。这几位都是我幼时的玩伴，相伴我多年。驸马之前应当见过，可还记得？当然，各位都是公主的至交密友，臣怎么敢忘？温之离、江长歌、苏璎珞3个毒妇，我怎么会忘记你们？许久不见，公主的气色可真是越来越好了。是啊，不知公主最近又用了什么好东西啊？来，这胭脂是前几日驸马送予我的，用着还不错。你们喜欢的话，可以问问驸马在哪儿买的。啊，这胭脂我是在东街一家新开的胭脂铺买的。店主说这胭脂啊，不仅能够提升皮肤的气色，还能够去皱，正好适合公主。本宫竟有皱纹吗？啊，不知公主此次设宴有何喜事啊？自然是有一件喜事，我和公主终于有了自己的第一个孩子。这真是天大的喜事啊！恭喜公主得偿所愿。驸马爷出身低贱，本事可真不小。我记得温姐姐和京城府尹大人一直想要个孩子吧，可惜啊，迟迟不能。京城府尹大人夜以继日的为朝堂操劳，恐怕连睡觉的时间都没有。不像驸马和公主，正是新婚燕尔，蜜里调油。够了，本宫替你做主，明日本宫就去面见皇上，让府尹大人在家多调休几日。多谢公主。妹妹真不好意思啊，都怪姐姐不小心。你没事吧？温之离最讨厌听别人议论此事，偏宰相千金江长歌常以此事刺激他，两人表面交好，私下却结怨已久。这不是紫玉楼那个娼妓的小姐妹吗？还真是她，对，她就是紫玉楼那个娼妓。江小姐，这是怎么了？本小姐是嫌脏，若是吃了娼妓上的财，谁知道会不会染上什么脏病？是啊，娼妓怎可进状元府？萧公子莫不是嫌弃公主长了皱纹，又要去找那青楼女子吧？你再说一遍，此事与驸马无关，她如今是本宫的人，明白吗？殿下的人，您贵为公主，怎能与娼妓共处一室啊？别怕，她不咬人的。公主，这小丫头虽是你与驸马为华煞收下的义女，可终究不是亲生的，会不会太迁就了她？哎，说起来，这孩子还是我和公主的救命恩人呢，迁就一些也是应该的。这没你的事，出去。这状元府还真是精彩呀！几日不见，公主不止肚子变大，这肚量也大。今日是本宫的喜宴，你们一个二个的，是嫌本宫府上的灯笼不够亮吗？若再敢在这嚼舌根，就休怪本宫不客气了。殿下息怒，我们也是为了您和您肚子里的孩子着想，怕影响了府上的风水。是啊，公主，你若是缺人使唤，我这就回去给您物色一批新的下人，保证个个都是清白人家。还有那娼妓，若是染了什么脏病给你和孩子，恐怕……滚出去！公主今日心情不佳，各位贵人还是请回吧。江小姐，
江长歌，你竟也敢肖像本公主的男人！公主，帕子我已经帮您从爹爹那儿偷来了，现在可以在公主府上养虫子了吗？你算个什么东西，也配跟本宫讲条件？滚出去！哎呀，客官，里面请。公主大驾光临，里面请。本宫今日就要让你们看看，这江长歌究竟是个什么货色。若他今日死在这儿，你们可别怪本宫不顾昔日情分。滚开！公主，贱人，人呢？什么人？与你偷情的人。怎么是你？倾城府尹，你怎么在这儿？参见公主。到底怎么回事？公主，驸马呢？臣女不知公主在说什么。驸马怎么可能在这儿？所以和江长歌偷奸的人是你，你这个负心汉！泼妇，要回家去闹去，当着公主的面成何体统？你和江长歌偷奸，你还有脸跟我提体统？偷什么奸？嘴巴给我放干净点！就是通奸！我今天要让天下人全都知道，宰相平日里是如何教育自己的女儿的。平日就知道攀附权贵，这么多年连个孩子都生不出来。要是没了京城府尹夫人的名头，你算个什么东西？公主，朝堂还有要事，臣先告辞了。我回去再收拾你。萧怀慈，这究竟怎么回事啊？微臣昨日向江小姐打听，何处能够寻到得体的下人。江小姐告诉微臣，这望风楼中人来人往，消息最为灵通，或许能够打听到一二。于是微臣便来到了此处。此等小事，找个下人去做便好了，何须驸马亲力亲为啊？怎么能是小事？公主好不容易才怀上孩子，为我萧家开枝散叶，何事微臣都得亲力亲为才能放心。萧郎果然还是在意我腹中的孩子的。公主殿下，你一定要为臣妇做主啊！做什么主？要怪就怪你自己生不出蛋，管不住男人。与其在这撒野，不如好好想想怎么稳住你府尹夫人的名头吧。你这个狐狸精，敢勾引我相公！你这不要脸的贱人！你就继续自欺欺人吧。哦，不瞒你说，当初你那好相公可是让苏璎珞替他求了整整3次，我才同意同他私会的。江长歌，你胡说什么？亏我把你当好姐妹，你竟然也是这贱人的帮凶！他说的都是真的吗？公主明鉴，臣女也是无奈之举啊。苏璎珞，当初是你从户部尚书的手里偷拿了机密卷轴，被我相公发现了。我相公想要禀明皇上，我替你求情，才将此事拦下的。你竟然如此对我！就是因为那件事，京城府尹以此为把柄，一直要挟于我。什么卷轴？什么事情？没什么，当然是跟公主有关的事。你不敢说，我替你说。公主殿下，当初您在北陵为治10年，回归大齐，皇上为了保全皇室的颜面，特意将此事收为最高机密，永远不会被人知道。是他苏璎珞偷拿了机密卷轴，将此事泄露出去。他说的可都是真的呀？你倒是把这件事情撇得干净。原本这个事情只是我们几个姐妹私底下说说而已，真正把这事说出去的人是你。你看不惯公主殿下高高在上的姿态，在背后把这些事情大肆宣扬出去，还说公主在北里连乞丐都不如。这话分明是出自你之口。江小姐，饭可以多吃，话可不能乱说。
公主身份尊贵，岂容你们如此诋毁？来人，张嘴！我爹是当朝丞相，你们竟敢如此待我！丞相之女又如何？今日之事是你们挑衅公主在先，污蔑皇室在后。就算你们告到皇上面前，本驸马也问心无愧。本宫是大齐第一美人，出使北岭，那是尊贵的使臣；回到皇宫，本宫也是德高望重的功臣。在你们三个这里，白白遭受了这么久的非议。既然你们如此侮辱本宫，本宫今日就要让你们三个知道，什么叫生不如死。公主饶命！公主，我再也不敢了。江长歌，你不是喜欢与人私通吗？好呀，那就给本宫挂在这府中，扒光衣服，好好供人观赏。至于你呀，温夫人，听说你这一直怀不上孩子，怕不是火气太旺了？来，去把他给我丢到池塘里，好好降降火。没有本宫的允许，不许起来。至于你，这么爱乱嚼舌根，迟早有一天会给户部尚书惹来祸事。来人，把他的舌头给本宫拔了！公主，我再有人来了！公主饶命啊！公主。这么晚了，公主怎么还不休息？萧郎，那三个贱坯子，死的死，残的残，本宫心里有些不舒服。他们都是本宫儿时的玩伴，本宫这样做，你会不会觉得我太残忍了？当然不会，是他们先对不起公主的，所有的一切都是他们自作自受的报应。报应？不要急，等解决了中权益，你的报应也快来了。萧郎为何会说是报应？这一切会不会又是他在背后推波助澜？好了，别胡思乱想了。等我忙完就回房陪你。你现在怀着身孕呢，得好生注意休息才是。忙什么？这朝中的事自有皇上担着，你呀，就只需要好好陪着本宫和本宫的孩子。谁唤你进来的？啊，是臣先前吩咐他的，让他把灯笼做好之后便送过来。灯笼？萧郎做的灯笼是要送给谁？送给钟公子的。今日他来府中找我吃酒，碰巧碰到了那三位在受刑。虽然此事是他们三位有错在先，但若传出去是在公主府受的刑，恐怕会引起朝廷不满。既然是封口的灯笼，那自然是要做得像样些。拿进来，本宫瞧瞧。这灯笼上的人是谁呀？臣先前为公主物色下人，不巧撞见了几个试图混入府中的江湖骗子，臣一怒之下就把他们做成了灯笼。臣一怒之下就把他们做成了灯笼。知道是谁吗？那留着你们也没什么用啊！去过一次。去做什么？是大统领的公子钟玄义带我们去的。他说他要去紫玉楼，先杀了那个低贱的娼妇。哪个娼妇？我们不知道啊。那就对了。爹爹，钟玄义带着人过来了，说要单独参见公主。
如果不是你作为京城府尹知情不报，让那些狐妹子乱布谣言，我在北岭的那些事情怎么会闹得人尽皆知？本宫恨不得扒了你的皮！你还好意思来求本宫，让本宫去皇上面前替你求情？公主殿下，府尹大人怎么也不会想到你的姐妹会出卖你啊！钟玄逸，当初本宫有孕，你四处散播谣言，害得本宫打胎那件事情，我还没找你算账呢，你倒自己送上门来了。公主明鉴，我可不曾传播过你的谣言呐。公主连何玉荣和驸马的孩子都能养在府上，可见公主的心胸之大。就饶过我这一回吧。你说什么？看来公主还不知道这件事。上次在望风楼下官看见公主和诺儿在一起，以为公主知道这件事了。你可不要在本宫面前信口开河的才好。下官敢肯定，诺儿就是何玉荣和驸马所生的女儿。何玉荣死在街头的时候，那个小丫头还去报过官。何玉荣死在街头的时候，那个小丫头还去报过官。何氏之女萧念荣状告金科状元萧怀慈抛妻弃子，联合长公主一起害死我娘亲，请今天为我做主。大人，金科状元萧怀慈为了帮扶长公主，让人害死我娘亲，请大人为小女做主。大胆污蔑当朝状元和长公主，我倒要问问你娘是何人呢？我娘亲是紫玉楼卖艺的。原以为是什么豪门贵女，原来是一个娼妓，也配他二人出手？来人！你确定那个人就是他？他哭脏了下官的官服，化成灰我都认得。萧怀慈，你竟又敢骗我！本宫定让你生不如死！萧朗，本宫近日想起一件事，你与那何玉荣是不是曾经有过一个女儿啊？确有此事，只不过那个孩子早年就夭折了。如若那孩子还在世，怕是会与诺儿一般大了吧？诺儿随嫁进府，虽说是逢场作戏，但她日日都唤你爹爹，你可曾把她当做你的亲生女儿？公主说笑了，怀慈的心中永远都只有公主以及我们的孩子。那便好了。本宫近日听闻一个保胎的秘方，本是想用诺儿的，但本宫又怕你对她生情，所以便来问问你。能帮上公主的忙，是诺儿的福气。那自然是最好，本宫这就叫她过来。公主要取多少血？那自然是多多益善。萧郎，你这是怎么了？公主如今怀有身孕，臣担心你看到这些会寝食难安的。萧郎说笑吗？本宫公主，血取好了。你看我，把这事儿忘了。我听说这保胎的秘方，那自然是快取啊！思康姐姐，来吧。臣这就取，生火备药，以免血凉误了药性。诺儿，爹爹让你受苦了。驸马，血已经取好了。
公主回房了，催您快些把药送去，未免公主心生怀疑。你们父女俩有什么话，还是快些说吧。爹爹，不哭了，没事了。怪爹爹，没有想到公主的手段。今天钟玄义带着符印来面见公主的时候，我已经猜到他们会对付我，就是没想到会牵连到。不怪爹爹，都怪诺儿。那个符印认识我。你去报过官。当初我以为爹爹联合长公主一起害死娘亲，就去报了官。谁知那个符印不仅不帮我，还把我赶了出来。都怪诺儿，若是当初不报官，今天也没有这一遭。这不是诺儿的错，是狗官的错，是皇权的错。爹爹，你要答应我，以后不管他们怎么欺负诺儿，你都不要管，不能让他们的计谋得逞。可是他们让娘亲疼，让诺儿疼，让爹爹疼，爹爹以后都要让他们还回来。公主在催了。钟玄义这条疯狗，得尽快处理吧。公主，药好了。我要你喂我。我要你用嘴喂我。公主，快喝吧，不然药凉了。看来你心里啊，还是没有我跟孩子。小朗，虽然我已经很久没有这样叫过你，但是你真的好像一条狗。把药给我吧。好烫啊！公主息怒，是臣不好。萧怀慈，我看你能装到什么时候？来人！来人！公主，怎么了？虫，这碗里有虫！怎么会这样？奴婢明明检查过药渣，并无异样的。本宫的肚子疼得厉害，一定有虫被本宫喝进去了。肯定是诺儿。昨天本宫取了他的血，他今天就想要本宫的命。敢谋害本宫！来，子双，把这些东西全都给我砸了！谁敢动我的虫子，我就跟他拼命！反了你！你给公主道歉！你看见了吗，萧怀慈？把这些东西都给我砸了！不要！不要！不要！那是给娘亲的，是给娘亲的。萧朗，你说你这一女以下犯上，我该如何处置她呀？公主，当日我们大婚时，诺儿作为义女，对我消灾降福，与我有恩，不如就给她网开一面，把她赶出去。说只是将她赶出去，怕以后要做什么恶事出来。诺儿她年纪尚小，不懂事，求公主开恩，饶过她这一次吧。年纪尚小，难道你就是她的亲生女儿？诺儿不疼，诺儿不哭，诺儿不疼，诺儿不哭。
公主，本宫恨不得。公主，诺尔他毕竟唤过臣一声爹爹，臣怕他日后也化作厉鬼，纠缠臣，不可呀。我看你是舍不得了吧？萧怀慈，你我都心知肚明，我根本就不是你的义女，她就是你的亲生女儿。公主说笑了，臣不是早日就与你说过，臣的女儿早就夭折了。本宫可有人证？来。哟，萧大人，你可别用这种眼神看着我，怪瘆人的。萧怀慈，你还有什么话说呀？公主就因为这么2个人渣的话怀疑我，空穴来风，势必有因。那也要看吹的是什么风。这2个人是什么货色，想必公主比我清楚。他们2个说的话，能信吗？萧怀慈，你欺骗公主装什么清高？本公子今天来就是撕下你这张虚伪的面具的。好啊，好的很。你们口口声声说诺儿是我的女儿，你们有何证据？诺儿此前曾来报官，我一眼便认得了他。府尹大人就这么确定当日报官的是他？哼！他污蔑状元郎和长公主一起合起伙来害他娘，就是化成灰，我都认得。萧怀慈，你让公主帮你养你和那娼妇的孩子，居心何在呀？哼！欺骗公主，按律当凌迟处死。萧怀慈，本宫不介意你的出身，真心待你，结果你要反咬本宫一口啊！公主，没想到你仅凭一面之词就怀疑臣，没想到在公主的心里，我的地位居然比不上这2个人渣。望臣为您做了这么多事，公主，你可不要再被他那张写满无辜的脸给骗了。只要带诺儿去滴血认亲，真相自然会大白。本宫也想知道真相到底是如何。好，臣照做。如果诺儿是我的女儿，臣甘愿受任何的处罚。可如果不是呢？如果不是，我就带上府尹大人脱个精光绕京城3圈，到时候给萧大人道歉。好。公主，我说的没错吧？就是驸马跟娼妇所生的，证据确凿，你还有什么好说的？是啊，是啊，下官的眼光绝对不会错。事到如今，你还有什么话可以说？萧怀慈，枉本宫对你一往情深，你心里竟然还藏着个娼妇，还诓骗本宫。我收为义女，在我面前表演一副父女情深啊！公主，我早就说过，他就是来复仇的。原本我还不信，但今日一验，就当是我瞎了眼。萧怀慈，你为了一个娼妇，你让周玄逸杀了千叶红，又让我亲手杀了雪兰，还要利用我对你的爱，让江长歌他们身败名裂。萧怀慈，你怎能如此对我？公主饶命，奴婢该死。有你什么事？驸马曾经对奴婢有恩，所以奴婢担心诺儿就是驸马的亲生孩子，就用了奴婢的血，想着能帮驸马蒙蔽过去。你的意思是，刚刚这碗血是你的？奴婢也是刚才知道，诺儿竟是奴婢的亲生孩子。娘，好孩子，是娘亲对不起你，这些年你受苦了。哼，你一个青楼女子，如何有的孩子？奴婢不敢欺瞒，
当年奴婢被负心汉所抛弃，生下了这个孩子。可是为了紫玉楼以后的生计，所以就将孩子送了出去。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公主若是不信，可以亲自再演一次。好，本宫亲自演。怎么会这样？难道本宫真的冤枉了你？不可能，这诺儿就是他们的孩子。公主，我们再验一次。驸马，你这是干什么？把刀放下！欲加之罪，何患无辞？公主，就算诺儿是我的亲生女儿，我让她贴身伺候你，给你的保胎药做药引，我的心思公主还不明白吗？在你的眼中，千叶红的死都是由我这个祸害造成的。为了阻止公主对我的偏见，我只好以死谢罪。不要！就算我曾经爱过别人，试问，又有谁没有一个过去呢？我本来以为，只要我对你做的足够多，足够好，公主就能够大人有大量，放下芥蒂，全身心的接纳我。可是我错了，公主，在你的眼中，无论我做的再多，都是一文不值。既然如此，你又何苦拦着我呢？不是这样的，小狼，不是这样的，我只是太爱你了，我害怕你骗我。公主，这已经不是公主第一次误会我，时间久了，我真不知道自己还能坚持多久。不是这样的，小狼，你相信我，都是他们的错，都是你们的错。公主，臣有些累了。今日之闹剧，连累了诺尔这么小的孩子，实属罪矣。臣代替公主，先行带她治伤去了，各位自便。小狼，公主留步，公主，你要相信我，他们一定是做了手脚。把你的衣服给我脱了，滚去绕城3圈。公主，来人！把她的衣服扒了。公主，你放开我！诺儿，爹爹，我真的是你的孩子吗？你当然是我的孩子。那为什么滴血认亲的时候，我们两个的血没有融合在一起？他们会用滴血认亲这一招，所以提前做了准备。准备什么准备？诺儿睡了，睡了，药涂过了。您就放心吧。这公主也真是的，好端端的，为什么要拿诺儿撒气？有人向公主告了密，说诺儿是我的亲生女儿。明日你去准备些白矾。爹爹好厉害！爹爹对不起你。是那个坏女人对不起我，不是爹爹。爹爹也打了你。诺儿知道，爹爹打诺儿是为了保护诺儿。诺儿自己不好，推倒了公主。爹爹又何尝不想现在就杀了他呢？只不过现在杀了他，未免太便宜他了。你答应爹爹，若还想留在爹爹的身边，就莫要再养那些虫子了。爹爹，诺儿是为了娘亲。
娘亲曾说过，人去世后都会变成蝴蝶，飞到亲人身边。可是娘亲走了之后，诺儿连一只蝴蝶都没有看到。诺儿想，是不是娘亲变成蝴蝶后被欺负了，所以没来，就养了很多虫子，等它们都变成蝴蝶，就飞上去保护娘亲，把娘亲带回到我们身边。诺儿，对不起，是爹爹没有保护好你阿娘。爹爹，如果娘亲在就好了，我好想娘亲，我好恨他们为什么要把娘亲带走。诺儿不哭，爹爹再去给你准备新的波浪鼓。好吃吗？好吃。以前阿娘也给我买过糖，自从她走了之后，我就再也没吃过糖人了。那诺儿以后把我当成娘亲好不好？我代替何姐姐照顾你。好。子双，怎么了？都是奴婢的不好，没有照顾好诺儿。有话就直接说，哭哭啼啼的像什么样子？公主、驸马，求求你们救救诺儿吧！诺儿年纪尚小，与人无怨无仇，定是钟玄义那帮人干的。我扒光他的衣服，让他绕城3圈，他气不过，便在诺儿身上泄愤。此事也算是我连累了诺儿。子双，你去带话给钟玄义，直接要人，我就不信他还敢咬到我头上。多谢公主。狗是不敢咬主人，但钟玄义是条疯狗，敢乱咬我的女儿，我就只能让他主人亲自杀狗。钟公子，子双，你来干什么？自然是来找钟公子的。我听说有人绑走了那个叫诺尔的，你不去找他，找我做什么？是公主让我来的。公主，驸马因为诺尔的事和公主大闹了一场，怎么也不肯原谅公主。他们本就性格不合，公主也懒得哄劝了。再加上驸马他作为男人，那个事……你是说……公主说钟公子您在这方面可比驸马不同，您会有心得。公主想怎么玩，你说，我包她满意。子双，诺儿找到了吗？回公主，回驸马，找到了。既已找到，你还哭什么？诺儿究竟怎么了？就当他已经不在人世了吧。死了就是死了，活着便活着，你这话什么意思？诺儿他没死，只是奴婢不敢说。子双，公主面前不得隐瞒。诺儿到底怎么了？你但说无妨，有公主替你撑腰。是钟公子，钟公子他拿诺儿威胁奴婢，让奴婢带着公主去望风楼。望风楼？去望风楼做什么？他让奴婢在公主的饭菜里下药，迷晕公主，然后呢？然后强占公主。大胆，竟敢对公主不敬！不知死活的东西，算盘都打到本宫头上来了。都怪我。此事与萧郎何干？公主当时把刀交予我，让我杀了钟玄义。如果不是因为当时我的心软，也就不会有之后这么多接二连三的事情。那事不怪萧郎，怎么能不怪我？如果我当时杀了他，就不会有人知道
公主怀有身孕的事情，也就不会失去我们的孩子了。现在他还对公主起了歹意，再这么放任他下去，真不知道会发生什么事情。本宫这次倒是要看看，若他真有这个狗胆，本宫绝不饶他。公主，你终于来了，可叫我好等啊！驸马，你怎么也在？钟玄义，你好大的胆子呀！你敢轻薄本宫？不是你叫我来的吗？本宫何时让你来的？你说驸马他被子窗那个娼妇给耍了。公主，我被耍了，是子窗他找我说你爱慕我。事到如今，你还敢狡辩？公主会喜欢你这种淫子？不是我说的，是子窗说的。诺儿可在你这儿？回答本宫。现在何处？城南的废旧城房。这边交给本宫吧。你去把诺儿找回来。公主打算如何处置？她不是喜欢玩吗？来，把本宫的药都拿过来，我今天就让你好好玩。从今日起，这里所有的姑娘都归钟公子享用。都给我听好了，我要你们从现在开始，一刻不停地伺候着公子，直到死为止。听明白了吗？别过来！你们别过来！真是丑死了！怎么了？本宫肚子被虫蛀了，上面长得密密麻麻，丑死了。本宫可是大齐第一美人，肚子上怎么可以长这种东西？别担心，只是妊娠纹而已。什么妊娠纹？就是被虫蛀了。我呢，这里有一瓶药膏，什么纹都能消除。你确定这个真的管用？这瓶药在我们上一个孩子的时候就已经给公主准备了。制这瓶药的医师说，这是他祖传的手艺，什么疤纹都能消除。我就知道，还是萧郎对我最好。但是萧郎，我有些害怕。你怕什么？他们都说生孩子是很疼的，到时候你进去陪我好不好？不好，夫人孕产，夫君不能陪同，这是规矩。本宫是大齐公主，我说你能去，你就是能去。公主，别任性了。那你今天晚上留下来陪我，我们已经很久了。我还有些公务要忙，你先睡吧。子双，过来给我上药。爹爹，娘亲生我的时候，是不是也受了很多苦？解落三秋叶，能开二月花。
玉荣，让我看看孩子吧。不，我不好看。傻瓜，何玉荣傻瓜。不管你变成什么样，你在我心里都是最好看的。你看这孩子真不懂事，把娘亲的肚皮都抓花了。以后长大了，你一定要给你娘亲寻得世间最好的药膏，把这细纹抹除了。听到没有？快出来了，使劲儿，使劲儿！快出来了！玉荣，玉荣！哎，你个大男人进来做什么呀？玉荣见不到我会怕的。哎呀，生孩子都是这个样子。早知道生孩子这么遭罪，就不生了。没见过你这样的男人，这点事儿都不能忍，以后怎么干大事儿啊？可惜这孩子跟了你呀，爹没出息，净碍手碍脚。爹爹，诺儿从不后悔做您的女儿。爹爹知道，爹爹也从来不后悔有你和你娘。答应你们的事情，每一件，爹爹都会做到。只可惜，公主这面拨浪鼓还是不太好看了。我的脸，我的脸！驸马呢？驸马怎么还没回来？回公主，驸马昨夜被传进宫，至今尚未回来。公主，不好了，大事不好了！我替宫里人说皇上要杀了爹爹。本该镇守在边疆的大统领，因为儿子钟玄义的死，起兵反朝，是在谋反作乱。都是我大齐的肱骨之臣，怎么没有一个人上来为朕解忧，为国除害？好得很！太平盛世把你们的忠心赤胆都给养没了。皇上为何要杀父母？一个个的反了天了，还敢问朕？若不是他私自处死钟玄义，大统领也不会起兵造反。今边关告急，你说该当何罪？钟玄义？钟玄义不是我杀的吗？皇上，皇上，钟玄义是臣杀的，和公主无关啊！本来人就是我杀的，该问罪也该问我。怎么，皇上还想砍了我？混账！别以为你是姑的姐姐就可以如此放肆！来人，将公主抓住，押入天牢，择日问斩！皇上，圣人曾说，子不教父之过，妻不贤夫之过。臣恳请皇上由臣代公主将功赎罪。哦，你想怎么将功赎罪？臣愿带兵平叛统领之望，只需5000兵马。萧大人乃文弱书生，如何领兵打仗啊？大统领手下有近2万精兵，5000对2万，岂不是要以卵击石？到底是个读书人，兵书上看了这些兵法，就以为自己能运筹帷幄了。哼，100日之内，定可平定叛乱。如若不能，无需皇上动手，臣自刎疆场。好，朕就给你5000兵马。若是能成，朕封你王位。谢皇上，我一定会，不然怎么将你们这皇权颠覆，给我妻女永世长眠？萧郎，你真要去？军前无戏言，可沙场多殒命啊！好了，我答应你，一定会好好的回来。怎么了？还不是你给本宫那个要害的？你给本宫的到底是什么？莫急，公主腹部的小虫，想必……那倒也是，但……都怪我忘了告诉公主了。
此药膏药性极强，像您这般皮肤细嫩的人使用，确实会出现这样的情况。只需再在面部上涂抹一段时间即可。那就好。那它不会再长到别的地方去？不会。那便好。我就知道，萧郎定不会害我。公主还是不相信。我哪有不信你？我巴不得你日日都陪在我身边。我们不去了好不好？我这就去求皇上，让他收回成命。不行，这些年来我在朝中仰仗公主的地方太多，如今孩子都快出生了，臣希望能做一个合格的父亲。臣想做一个有担当的父亲，就应该看着孩子出生。太医都说了，这里产期还不到3月，你这一去便是100日，连孩子的第一面都见不到。我答应你，一定会赶在孩子出生之前回来。那你在外面可要时刻记挂着我，不能忘了我。好，我一定不会忘了你。你欠玉容的还没有还，我怎么会忘了你呢？就算我不在你的身边，也让你一刻都睡不安稳。萧怀慈，我就知道你终究还是舍不得。这还有3月，怎么会早产？孩子，我的孩子！来人，快来人！我肚子，肚子好疼！来人啊！来人！人呢？人都死哪去了？公主，府里的下人们都道，若是爹爹平乱不成，府里的人都难逃一死。我这个丫鬟都趁夜逃了。子双呢？子双呢？子双娘去叫太医了。快去，把府里剩的人都给本宫喊过来。公主，现在府里只剩我一个人了。那你还不快去给本宫打点热水来？快！怎么去了这么久？快把热水给我！你是不是在报复我？是不是觉得我打死了你的虫子？你想害死我？公主，太医来了。公主，您这是要生产了？生产？明明还有3个月，怎么可能会生产？公主怕不是吃了催产药吧？催产？我明明一直吃的安胎药。臣不知公主要生产，什么都没准备。公主可能要吃点苦了。疼吗？这是驸马的计谋吗？爹爹就是要让他疼，让他比娘亲疼100倍、1000倍。你们2个是谁给本宫熬的安胎药呀？你们2个是谁给本宫熬的安胎药呀？公主，你的安胎药一直都是诺儿熬的。哦，是你呀？那你为何要把本宫的安胎药换成催产药呀？难道你想害本宫孩子的命？公主年纪，诺儿她年纪尚幼，是绝对不可能做出这种事的。年纪尚幼，我看她分明就是心思歹毒，小小年纪就敢谋害本宫。若非本宫的孩子命大了，她是早就死在她手里了。公主，我没有换过药。太医说了，我就是因为服用了催产药，所以才会导致早产。
你还要狡辩？原来爹爹给公主治疗疤痕的药膏是催产药。不说话，不说话，本宫就当你承认了。公主饶命，诺儿她还只是个孩子。孩子？本宫的孩子差点死在她手上。公主，诺儿是我的孩子，如果不是我当年抛弃她，她也不会如此顽劣。她做错了事，就是我这个当母亲的错。求公主让奴婢替她受罚。不要，我一人做事一人当。住口！全都怪我没有教育好她。求公主开恩，让奴婢受罚。罚你？好啊。我今天就要让你知道忤逆本宫的下场。不哭，流血总比流泪好。对不起，诺儿，之前答应要好好照顾你，但这次恐怕我要食言了。诺儿，你可不可以原谅我？可诺儿没有怪过你，诺儿从来没有怪过你。姐姐，你听到了吗？诺儿她说原谅我。等子双到了你那里，你也原谅我好不好？子双，现在是不是已经算是没罪了？3个月后，萧怀慈平叛有功，封镇北王。萧郎凯旋，怎么也不提前知会一声，好让本宫早些准备。臣此次平乱，归期未定，因为不想让公主担心，所以没有提前知会。孩子，你还知道这孩子呢？你可不知，本宫为了给你们萧家留个后，受了多大的苦楚。还有你不在的这些日子，那些下人个个都不听我的话，特别是他差点害得本宫和本宫的孩子一尸两命。发生了何事？人歹毒的很，把本宫的保胎药换成了那催产药，差点害死本宫和本宫的孩子。他现在何处？你很关心他？臣要严惩他。罢了罢了，子双呢也给他受罚了，被本宫做成了人皮灯笼。受苦吧。你呀，你说你临盆前便会回来，但此时回来，就算不早产，你也是等不及。臣是去处理了几个人，所以归来的时候耽搁了些时日。什么人？苏璎珞、江长歌、温之礼。他们为什么偏偏是这几个人？公主，怎么了？没什么。他们怎么了吗？臣也是替陛下做事。他们的丈夫、父亲与反叛勾结，现在都被抄家了。哦，此事啊，本宫还以为……公主，你不必多想。臣知道这几日你遭受了许多的苦，今后臣一定会好好的补偿你。殿下，这是臣向军中医官讨来的方子，对调理身子
很有帮助。当真？公主，方才臣就想问，你这屋子里怎么有一股腥臭味？兴许是这药材的缘故吧。萧郎近日奔波劳累了，不如早些回去休息。好，那殿下就早点休息，臣先告退。来人，还不快把本宫的胭脂拿来！本想让他再多活几日，等到孩子满月之时再动手，可没想到他竟然……爹爹，瓷妆姐姐是为了保护我，才被公主杀死的。诺儿，要记住这种疼，只有记住了疼，报仇的时候才不会心软。帮爹爹去做一件事。这是虎佛。爹爹平乱凯旋，封王加爵，我要在状元府验妖百官。届时你去找大统领，他知道该怎么做。大统领不是早被爹爹给杀了吗？我夺了他的兵权，留了他一命。他儿子的仇，我许他亲自报。爹爹，我明白了，这就去。哎，诺儿，爹爹要你记住了，把虎符牢牢地握在手里，你绝不可交给他人。恭喜公主，贺喜公主，是帝王之卦。本宫的孩子自然是人中龙凤，也不枉本宫受了这么多苦。公主所言极是，小公子将来必定是飞黄腾达，光耀门楣。不过什么？坚正但说无妨。老夫只是怕冲撞了公主和驸马，还望恕罪。说吧，本宫恕你无罪。老夫斗胆官言，小公子命格虽贵不可言，但似乎有一短命之嫌。大胆！你这老东西不想活了是吧？敢诅咒本宫的孩子短命！公主饶命，老臣只是实话实说。老臣观象，此劫应是因虫而起，只要避开虫罪，小公子将福寿延绵，平安顺遂。诺儿，诺儿，公主怎么在这儿？你碰见诺儿了吗？诺儿，我已经将她赶走了。赶走了？什么时候的事？昨日，我听闻她让公主在生孩子的时候受了苦，便将她赶出去了。还是萧郎啊，最知道我的心头病。公主是怕孩子的劫难应验。对啊，这府上只有诺儿在养虫子，小心驶得万年船。如今我已经让皇上把他儿时所睡的百年樟木防虫床赐给了孩子。你现在也把诺儿赶出去了，想必我们的孩子定能平安度过此劫，平安顺遂。萧郎，你说咱们要不要办个宴席，好好庆祝一下？那是自然，本王已经决定了，将我的庆功宴和孩子满月宴一起办，到时候定要好好热闹一番。好，都听夫君的。萧驸马昔日金榜题名，今日又叛乱有功，加封王爷，实在是我等之楷模呀！承蒙皇上厚爱，当初大殿之上，萧驸马力排众议，仅以5000兵力，不消100日就平了叛乱，也难怪皇上将儿时的摇篮赐予驸马。哼，多谢各位大人吉言。王爷，您可还记得您高中之时，微臣跟您说过什么吗？本王不记得了，还望监正大人明示。当年
微臣看王爷的面相，那是一概冲天，将来是必成大器，封王拜相。只可惜啊，您当时的婚姻与您命格不合，有损您的福运。那是一个卑贱的娼妓，怎能配得上我们萧郎？像萧郎这样的人中龙凤啊，也就只有本宫这般的人才配得上。当初若不是监正大人预言说萧郎必将名垂青史，位极一人之下，万人之上，本宫啊还差点错过了这番姻缘。原来我一朝家破妻亡，都只是因为这一则可笑的预言。既然你们那么相信预言，我就让你们看看什么才是真正的预言。诸位，今日除了是本王的庆功宴，还有一件喜事要与各位分享。本王的世子在今天就满月了，本王想借此机会给我的孩子取一个名字，希望各位大人不吝赐。各位可要好好想想，能给世子取名，那可是光宗耀祖的事。若哪位大人的名字被录用了，将来世子的入朝也会念记着你们的好。那是我的孩子，谁都不允许取名字。哪里来的臭乞丐，满口胡言乱语！那篮子里面本来就是我的孩子，胡说八道，把他插出去！大胆！你有几个脑袋，敢对本驸马这么说话？我看谁敢动我！今日是本王大喜的日子，本王不想要见血，只想要听一些好听的话。若你说的中听，本王不仅不治你的罪，还把这些银两赏赐给你，如何？说呀，说呀，快说呀！我才不要你的银子，我只要我的孩子，这本来就是我的孩子，我跟公主睡过。大胆，敢在本宫面前口出狂言！来人，给我拖下去掌嘴！本王好意饶你，没想到你居然不识好歹。那本来就是我的种。你算什么东西？来人，给我把这个脏东西拖出去斩了！当初你喝醉了酒，躺在我的破屋里，我当时还不知道你是公主，以为自己捡了个漏。后来你每天晚上都过来，我就在想你到底是哪家的小姐。哎呀，小姐，省点钱吧，小姐，省点钱吧。哎，我好像认识这个女的。人家可是公主，怎么会认识你个臭乞丐？滚滚滚！不信算了。后来我发现你居然是公主，我就等我们的孩子出生那日来认亲。怎么可能？公主殿下怎么会？你忘了公主以前的事？听说以前驸马有隐疾，那个钟玄义莫不是就是因为这才上赶着去死的？胡说八道！本宫也是凭你一面之词便可攀附的人，还不把他给我拖出去？都愣着干什么？我有证据，我能证明我跟公主睡过。瞪大你们眼睛看看，这玉佩可是公主的。这不是公主玉佩吗？你怎么会有公主的玉佩？没想到你不是一个乞丐，而是一个小偷。来人，把这个贼人给我带走！等等，我还有证据能证明公主的下腰处一个月牙形的胎记。你是从哪儿知道的这些？我可不是听来的，我都说了，我跟公主睡过，而且我还算了算孩子出生的时间，就是那几日怀上的。都愣着干什么？还不把他给我拖下去，剁成肉泥！慢着！你什么意思？你宁愿相信一个乞丐的话，你也不愿信本宫。这乞丐所言，各位都听到了。本王可以接受别人在我的背后指指点点，
却不能接受我的孩子一出生便遭受非议，不如滴血认亲吧。好啊，那就滴血认亲。荒唐！本宫的孩子怎可与一个乞丐滴血认亲？是啊，这实在是荒唐啊！怎么可以为了一个乞丐的一面之词，就让世子做这件事？不是为了证明孩子是谁的，而是为了还孩子一个清白，堵上他们的嘴。清白？你问问在座的各位，他们是宁愿相信这个乞丐的荒唐之言，还是愿意相信本宫？殿下，今天在座的各位可能会相信，但其他人不一定。如今我们的世子年纪尚小，等他长大以后入仕为官，到时候心存不轨的人在朝中非议他，若是本王还在，便能还他清白；可若是本王去世了，到时候他只能百口莫辩，任人欺凌。可是我的孩子还那般小。公主，本王知道你心疼孩子，可不这么做的话，你和孩子会被别人如何看待呀？把孩子抱过来。开始吧。融了，融了！这怎么可能？难道这孩子真的是公主和乞丐的？不是的，不是这样的，小狼，你再试一次，你再试一次，一定是哪里出了问题。你相信我，小狼。殿下，就算你想在外面借种，也该找一个体面的公子，而不是像这样的一个乞丐。你不信我？公主殿下，您就认命吧，这个是连老天爷都认定的事情。我就是孩子真的父亲，我才应该是这当朝的驸马。把他给我拖出去！把这个乞丐给我拖出去！怎么，公主殿下是打算杀人灭口吗？我告诉你，没用的。如果你今天不让我当这个驸马，我就以父之名。我虽然只是一个穷苦秀才出身，以为公主肯下嫁给我是爱我，没想到公主只是因为在北里遭受了万般凌辱。由此经历之后，一般体面的人已经满足不了公主的癖好。萧怀慈，你怎能如此说我？我真的不知道我做错了什么，才让公主这样子伤害我。你在北岭遭受了万般屈辱，臣不在乎；你在公主府与小厮生子，堕胎之后嫁与臣，臣也不在乎。可今日之事，你实在是太过分了。我没有，我真的没有。这个孩子是我们的，他真的是我们的。我们夜夜温存，都是我们俩呀，萧郎，你相信我。公主，本王一直都很相信你，任凭别人如何对本王说你是如何的荒贱之人，本王都充耳不闻。我时时刻刻都相信公主不是这样子的人，哪怕你夜夜不在床，本王觉得都是因为我做的不够多，是我不够好。可没想到，原来真的是公主不满意，才不惜名节出去和别人苟合。我怎会夜夜不在床？我怎会夜夜不在房内啊？还狡辩！要不我把子双和诺儿叫来。我忘了，子双已经被你杀了，诺儿也下落不明。公主真是玩的一手好计谋。不可能！监正说过，我们的孩子是帝王之相，
只有你我这种人中龙凤，才有可能生出这样大富大贵的孩子。本宫的孩子绝不可能是乞丐的。监正也早就已经说过了，公主身上背着孩子的命，终究也是要靠公主自己的孩子来还。你沉下心来，仔细的想一想，今日这一切，究竟是不是你过往的罪孽所致？微臣确实批过世子短命之言。我想起来了，当初那个昌女死的时候，就是一尸两命啊！对，我也想起来了，这岂不是应验了钦天监的预言？应验了！今日这乞丐的事就是应验了，这因果报应啊！若这就是天命，这就是报应，那怀慈也认了。只要小怀慈，你疯了吗？这可是本宫生的孩子，这可是本宫石原怀胎所生的孩子。钦天监说的什么狗屁，什么命格犯冲，什么因果报应，本宫通通都不信。谁都不能伤害他，谁都不能。皇上驾到！这大喜的日子怎么吵吵闹闹的？荒唐！一派胡言！朕的长姐金枝玉叶，岂是这种污秽之人可以攀附的？萧怀慈，你现在身为王爷，不思为国分忧，竟也跟着一起胡闹。这孩子是朕的外甥，是皇室血脉，竟敢说出如此大逆不道之言，该当何罪？皇上，萧郎台也只是一时着急，关心则乱，并无冒犯之意，还请皇上明察。罢了，今日之事，朕便不再追究了。来人，将那乞丐的尸体拖出去，挂在午门，暴晒7日，以儆效尤。长姐，受委屈了。这孩子是朕的外甥，是皇室血脉，朕定会护他周全。传朕旨意，封长公主之子为世子，赐名萧承泽，寓意承天之佑，泽披苍生。萧怀慈，你可用心辅佐。臣领旨谢恩。就算是如今坐在这一人之下的位置，想杀一个世子，依旧如此艰难，更何况还要杀长公主。是时候与诺尔以及大统领里应外合，逼近皇宫了。这已经是你第2次，萧怀慈，你怎能如此狠心？你我身上背负的债太多了，还不清了。我只是想让你少背负一些罪孽。当时那昌女肚子里确实是有3个月的身孕，那是他命贱，怪不得别人。若真有什么因果，怕不是他也做了什么亏心的事，才遭了这般报应。我们承泽就不一样了，你是权倾朝野的王爷，我是长公主，他舅舅是皇上，什么命劫都遭不到他身上。你可别忘了，他可是帝王之相，你我夫妻2人以后还得仰仗他呢。可能我命贱，配不上做他的父亲。小郎，你要去哪儿？大统领起兵攻入皇宫，刺杀圣上，萧怀慈平乱，灭反叛军，称帝。长责官，是娘亲不好，是娘亲没有保护好你，娘亲也不知道是哪根柱子被虫蛀了。小郎，你没事吧？小郎，我很担心你，你去哪儿了？外面打打杀杀的，
我一直都想去找你，但是我们的孩子，他一直哭，他一直闹。你看我们的橙子，他跟你一样倔。这个孩子不是我的。不是的，小狼，这真的是我们的孩子，这真的是我们生的，不是那个乞丐的。那就是你跟那个乞丐生的。这么长时间以来，每一个晚上都是我给你下药，亲自把你送到他的床上去的。千叶红的死，你堕胎；雪兰的死，你龟友的死；钟玄义的死，你世子的死，所有的一切都是我做的。为什么？你为什么要这么对我？为了玉荣。小坏子，你果然是来复仇的。为了一个长女，你竟能做到如此地步？不是这样的，陈总管，不是的，爹爹一定还是在怪我，他怪我之前不肯相信他，不会的。小狼一定是爱我的，他只是怪我，他被我看穿了心思，躲起来不肯见我。宝宝，跟娘亲一起去找爹爹。爹爹，乐儿该去找大统领，对吗？以后这天下该姓萧了。你为何还要救我？就这么让你死，岂不是太便宜你了？我要让你看着我登上皇位，亲眼看着我册封玉荣为后。你们不是都看不起他吗？我就要让你们这些自诩为高贵的人跪在他的面前，给他磕头一辈子，都仰望他。小坏子！我做鬼都不会放过你！玉荣，何玉荣，我终于替你报仇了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朕自登基以来，夙夜忧勤，励精图治，然积劳成疾，恐负祖宗社稷之托。今禅位于吾女萧念荣，望其爱民如子，永保大齐江山。钦此。儿臣接旨。
从今天起，你就是大齐的女帝了。你要做一个好皇帝，让你娘亲在这宗祠庙堂里世世代代受万人敬仰。儿臣知道了。诺儿，爹爹这一辈子只顾得上你娘亲一人，对不起你。爹爹不求你原谅爹爹，爹爹指望下辈子当牛做马还你。爹，太医，快传太医！爹，玉柔，不要走，你不记得我了吗？当时是你救了我，我去为王员外的儿子抄书，抄错了字，犯了忌讳，他们就带着小厮来打我，是你拦住了他们。打死你！看你以后还敢不敢抄错字！你们在干什么？再不走，我报官了！走。不用麻烦了。我说不用麻烦了。姑娘叫什么名字？我是来王员外府上卖唱的。像你这样清白的书生，应该不会嫌弃我这种人的帕子吧？姑娘比任何人都干净。玉柔，这些你都不记得了吗？爹，我是诺儿啊。诺儿，你娘亲去买菜，马上就要回来了，扶我起来，我们去给你娘亲摘荷花。爹，你娘亲最喜欢荷花了，来，诺儿，去摘荷花。爹。孤今日承天命，继大统，在此立誓，孤在当休养生息，定万物之基；孤亡则佑我天下苍生。此事日月为证，天地为鉴，仙魔鬼神共听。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平身，谢万岁！臣奉命记录吾皇今日登基之盛况，敢问皇上名讳？萧念人。敢问皇上是哪3个字？萧怀慈的萧，思念的念，何以容的容，萧念容。